有60%的男性伴侣其实有明显的打呼，那这个其实影响严重蛮大的，但是其实有1半的女性不知道这是可以处理的，是可以有一些医疗的行为可以帮助，那甚至有30%的伴侣不知道这其实是已经有可能变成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好，那这个到底影响到什么？哈，这次调查有去看2件事情，第一个已经影响到了另外一半的睡眠品质，甚至有1/4以上的伴侣因为另外一半打呼已经吵到他的睡眠。你可以想象晚上有一个声音一直在吵，所以你的睡眠已经受到影响，有1/4的人已经抱怨受到影响。那除了睡眠影响以外，我们现在比较担心的是已经影响到了所谓的婚姻关系，所以甚至有1/5的伴侣抱怨说那个声音很吵，他已经决定要分房。那所以婚姻关系跟所谓的睡眠关系，睡眠的品质都已经有这样的影响，而且这样的影响又会是恶性循环，睡不好又影响到婚姻关系，婚姻关系又影响到了睡眠品质。好，所以我们会鼓励，其实打呼的问题是可以处理，那也可以友善的得到改善的。那我们可以先透过一些睡眠检查，找到原因以后，我们再安排后续的治疗，这样子。